大家好，我是 GS7。索尼开源了一个 AI 大模型，可以生成音效，或者是给视频配音。我们来操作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演示。首先我们启动它，好了，它已经自动打开了这样一个页面。我写了一些示例在这里，你们如果不会写的话呢，可以参考一下这个示例，然后自己来写。我们来听一下。这些示例呢都是英文写的，它这个大模型呢也只能支持英文。我们看一下这个视频啊，随便找一段视频，这个提示词呢，你就是根据这个视频的内容来描述就好了。我这随便写了，我们先听一下原声。现在我们把它生成一下。这个视频配音呢，它只能支持8秒，就是说你的视频大于8秒的话，之后的视频是没有声音的。我们来听一下生成的。啊，可以发现这个效果不是很好，让我们重新生成。来听一下。这个效果也不好，那么我们把它删除，让它默认试下。他给这个视频呢配上了一段音乐。我个人觉得这个文本生成音效的话还不错，视频的话还是差点意思。但是考虑到可能有一些小伙伴平时在做自媒体的时候可能有用到这些音效，所以呢就把它抽空打了个包，进行了一些小小的二次开发，分享出来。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 GS7，关注我不迷路，下期见。